为了让学童发挥创意来绘画，县与嘉泽结合中心新村文创店家以及省妇产策负责人朱怡珍，举办南投市儿童彩绘创作比赛，日前也举行颁奖典礼，盼借有这样的方式，将儿童丰富的创意展现出来。小朋友真的都画得很棒，有这么多这么好的那个作品啊，我们也诚挚的邀请，就是爸爸妈妈可以让这些小朋友的作品，接下来也可以在我们的村子里面的店家，就是也可以来巡回，就是展览这样子一圈，然后也让大家来到这边喝咖啡啊，或者吃甜点，可以看到就是这些小朋友这么漂亮的一个画作。大美提案所执行长蔡佩玲表示，接下来也会与观光协会以及省府日常省策举办在地故事创作的营队与课程，希望将中心新村的故事更加推广。省府日常生活产策跟观光协会还有大美，我们接下来办了一系列在地故事创作的营队跟课程。那我们第一期是针对成人或者是老师13岁以上的，你有感兴趣的，我们就会在这边开始办理。我们办完成人场之后，这么多艺术，对于艺术跟绘画有天分的小朋友也能够参与绘本创作的这个行列，让我们的中心新村的故事有机会可以让全台湾的好朋友都知道。县与嘉泽表示，这次举办颁奖典礼，会中可以看见许多学童的作品，借由这样的方式，不仅能够看见学童的创作，也让他们有机会展现成果。会中每个小朋友展现出他平常学习画画以及创意的能力，在现场展出非常漂亮的作品。后续我们也会在网络跟中心新村的实体店面做票选的活动，也欢迎大家持续来关注这些小朋友非常有创意的作品。当然我们也会持续来协助南投市的小朋友，我们也每年举办这样的绘画比赛，所以今年虽然是疫情的关系无法到现场做写生，也透过他们回家绘画的过程，把自己学习的功力跟创意力都把它给展现出来。现场能够看见许多学童的丰富作品，借由绘画除了让学童达到纾解压力的效果，也能发挥自己的创意展现成果。张议员也表示，未来将会持续举办绘画比赛，让学童都有一个可以展现成果的平台。记者邱文俊南投采访报道。